生老夫子也，知之为不知，在在不在乎，此人何其哉？寒山如此雨，不知为知之，不在乎在乎，此人何其哉？其人谁？很久以前，我们的老师都曾经这么说。很久以前，我们的老师都曾经这么说。现在看看我们的青年，他们在想什么？最后你要想想，到底他们为何这么做？旁观着你我谁也